It's really hard for me. I haven't prepared anything, but I just speak from my heart. It's nearly speechless for me. 我简直不知道该说什么。但是简单一点说，就是我妹妹去到的地方都是充满笑跟爱心。今天我知道是有点困难，所以我会尽量简短，因为很难装我快乐跟松容。我借用我妹妹以往很爱说的一句话，每次她去演唱会都会说，她会说，今天你可以选择去很多地方，但是你选择来这里，所以我谢谢你。